是 HK1 吸舵轮的调教，就是吸舵轮先上，锁上去之后，用手钻紧这个螺丝，然后凸轮轴装上去，卡布装上去，锁紧，然后凸轮轴有间隙之后。吸舵轮用一支起子从这里，由前面看的话是齿轮逆时钟扳紧，扳紧之后撑住，然后固定螺丝锁紧，锁紧之后，凸轮轴的齿轮就会很紧，不会动。然后固定的吸舵轮的螺丝上磅，然后摇臂轴固定，这样才算完整。